都跟一项书，台北市都发局10月12号、13号连续两天针对大直街94巷零损户召开公办都跟说明会，市府端出的方案让部分住户不满，因为大家最关心的平均换坪比，一楼最高可换到96%，二道楼则是77%，但有地下室的住户最不划算，只能换到5%，也就是原本地下室30坪换算完只剩下1.5坪，真的很不公平。二楼以上的话，跟那个我们买一楼有地下室，这个他那个我们都付了50%，当然我是买1000多万，二楼大约快400万。一楼加地下室住户反映，当时购屋时比其他楼层的房价还贵，但都更后坪数却大大缩减，会持续去争取应有权益。争取我们该有的那个权益嘛，平均楼论应该要合理，就是应该是58%到33%啦，我是觉得是比较合理的。都发局更新处回应，还是需要由专业估价师予以估定，因为全面估价是以土地持分为基础，住户也希望能够在20号和23号意向调查投票截止前得到回应。至于针对倒塌户自救会所提出的3条件，包含5年内重返家园、室内1坪换1坪加车位、自救会自行遴选建商，都发局表示尊重住户意愿，目前没有打算再召开说明会。受灾户何时有新家，充满变数。进行综合报道。